100万人看过的冰箱拍照，今天教程来了，这是不是特别有氛围感？教大家怎么来，有手就行。第一步，冰箱有吧？第二步，找一个大领口的 T 恤。第三步，扎一个乱一点的丸子头。第四步，找一个你家好看的鸭舌帽。大概就是这样。OK， 打开冰箱之后，把家里的灯全部关掉，拍杆大概是1个手臂的距离，然后拿一瓶饮料，把你们的手机曝光锁定，拉下来之后，这里有一个倒计时拍照。哼，万事不求人。